肝腧穴主要功效：疏肝利胆，降火止惊。穴位定位：肝腧穴位于背部第9胸椎棘突下，旁开1.5寸，主治疾病咳嗽、口苦、眼疾。掌握以下4种穴位疗法，有助于预防和改善上述疾病。1、按摩方法：用大拇指按揉肝腧穴100至200次，每天坚持，能够治疗咳嗽、口苦。2、艾灸方法：准备一个打火机，1根艾条，用打火机将艾条点燃，用艾条温和灸肝腧穴5至20分钟，每日1次，可清肝明目。3、拔罐方法：准备火罐、钳子、棉球、打火机，95%酒精、毛巾，用毛巾将穴位清洁干净。用钳子夹住棉球，蘸适量的酒精，用打火机点燃棉球，用棉球在罐内转1圈，以火罐拔取肝腧穴，留罐5至10分钟，隔天1次，可清热泻火、清肝明目。4、刮痧方法：准备刮痧板、经络油，在穴位上抹上经络油，使用刮痧板的边缘，用面刮法从上向下刮拭肝腧穴3至5分钟，隔天1次，可治疗眼疾。操作完毕。